在上集视频的首行叠加法中，有小伙伴对按钮和灯的递推仍有疑问，这次我们来讲清楚这个递推公式是怎么来的。我们用 B 代表按钮， L 代表灯，加代表叠加，非代表翻转。N 代表从上到下 dn 行按钮或灯，因为我们是一行行进行推导的 ，N 也代表 dn 次推导。X 代表从左到右 dx 列按钮，我们将灯表示为第一行的某几个列的按钮的叠加，这里的 X 不局限于第一行。Y 代表从左到右 dy 列灯，这里的公式对任意 dy 个灯都满足，所以省去了 Y。在这里，粉色圆点是用按钮表示按钮，淡蓝色方块是用按钮表示灯。而在上集视频中，因为最终目标是将灯用按钮表示，因此省去了按钮表示按钮，粉色圆点直接是按钮表示灯。让我们举一个具体的例子，在5×5的格子中，我们将按钮和灯编号为1到25。在叠加法中，我们将灯表示为所有按钮的叠加，例如 L1 等于 B1 加 B2 加 B6。L6 等于 B1 加 B6 加 B7 加 B11。通过这种方法，我们得到了25个未知数的一次方程组。我们将其写成增广矩阵，也就是按钮矩阵和翻转向量及灯向量的形式。而在首行叠加法中，我们需要把灯表示为第一行按钮的叠加。这里的5个矩阵分别代表 dy 列是由第一行的哪几个按钮叠加的。由于按法是动态的，当第二行按钮还未被按下时 ，L1 等于 B1 加 B2， 即第一个灯 L1 是由第一行的第二个按钮 B1、B2 叠加的。然后 B6 等于非 L1 等于非 B1 加 B2， 即第六个按钮 B6 是第一个灯 L1 的翻转。因此，第二行按钮 B6 和第一行灯 L1 的叠加状态是相同的，只不过 B6 是 L1 的翻转，而旁边的翻转向量代表的就是按钮或灯有没有翻转。例如，当第一个向量的第一个灯 L1 亮起时，表示 L1 除了由刚才说的按钮叠加外，还需要翻转才是正确的状态。同理，B7 等于非 L2 等于非 B1 加 B2 加 B3， 即第7个按钮 B7 是第二个灯 L2 的翻转。同样，第二行的按钮 B7 和第一行灯 L2 的叠加状态是相同的。这里我们将第一个按钮 B1 的状态补全，将 B1 用第一行的按钮叠加时，有 B1 等于 B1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第6个灯。L6 等于 B1 加 B6 加 B7 等于 B1 加非 B1 加 B2 加非 B1 加 B2 加 B3 等于 B1 加 B3。又比如 L7 等于 B2 加 B6 加 B7 加 B8 等于 B2 加非 B1 加 B2 加非 B1 加 B2 加 B3 加非 B2 加 B3 加 B4 等于非 B4。这样不断递推，我们可以将任意 L 表示为 B1 到 B5 的叠加，加上翻转后得到完整的矩阵。现在，如果我们把序号1到25用坐标 x 和 y 表示，则按钮和灯可写为以上公式。让我们以 L72 等于 L222 为例。这里我们的矩阵同时满足另一个性质，让我们称之为十字偶校验约束。某个元素的左右2个矩阵的对应位置的元素，和元素所在矩阵左右2个元素的叠加后为0。这也就是上集视频中优化生成矩阵章节中的性质之后会给出证明。通过这个性质，递推公式可化为只根据当前矩阵的元素来叠加，无需依赖于左右矩阵。因此，我们可以在公式中去除 y。于是，灯可以表示为当前矩阵的上左中右的按钮的叠加。又因为后一行的按钮是前一行灯的翻转，而后一行的灯是上左中右的灯的翻转的叠加。因此，如果把翻转非提取出来，便有了一开始的推导公式。
也就是按钮是前一行的左中右的按钮和上上行的按钮的叠加，以及灯是前一行的左中右的按钮和上上行的灯的叠加。可以注意到，按钮和灯的递推公式具有相同的形式，这是因为前一行灯就是后一行按钮。因为最终需要推导的是灯，因此灯是从按钮的第一行推到5行。因为最后一次推导的是灯，因此按钮也是5行。对于翻转的情况，则可以单独列出来，以类似的方法推导，写成公式 Y， 即后一行的翻转是前一行左中右和上上行叠加后的翻转。可以注意到，这里的公式 Y 和公式 B 的推导公式是类似的，只不过 Y 是从零向量开始推导的，并且不能省略翻转符号费。1. 使用零向量，第一次翻转发生在从1到2行的推导过程中，在此之前没有发生过翻转，因此 Y 的第一行是全零。2. 翻转符号非必须存在，每次推导都需要翻转，因此不可省略，而前者将这个翻转取出来了，因此不用翻转符号非。3. 不使用 X 而使用 Y，翻转是前面所有按钮的翻转叠加后提取出来的，代表的是灯的翻转，而不是某个按钮的翻转。事实上，按钮矩阵也可以用另一种更直观的方法推得。首先，在第一个矩阵中，我们点击第一行第一个按钮，然后点击第二行的按钮，尽量消去第一行的灯。接着按第三行按钮，消去第二行的灯。不断递推，直到最后一行。最终，最后一行按钮和灯的状态和前面推得的矩阵是一样的。同样，在第二个矩阵点击第一行第二个按钮，然后递推，也可以得到第二个矩阵最后一行按钮和灯的状态。通过这个方法，我们可以得到所有矩阵最后一行的状态。另外，翻转向量也可以用相似的方法推得。我们把所有灯全部点亮，然后用刚才的方法尝试把所有灯消去，同样可以得到翻转向量最后一行的状态。我们把这种方法称作余数矩阵法，和首行叠加法的原理本质上是相同的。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自行证明。在优化生成矩阵章节中，我们将矩阵的行重排，其实是调换了 n 和 y 的位置，使原来从左到右的 dy 个矩阵变为了 dn 个矩阵。这 n 个矩阵都满足十字偶校验约束，即上下左右4个格子叠加为0，因此这里的公式省去了 n。这里和之前的情况是一样的，只不过 n 和 y 调换了，因此位置发生了变化。这是一个十分重要的性质，使用这个性质可以由第一个灯直接推到后面的灯。在之后的 O(n) 的2次方算法中，其本质也是用这个性质进行的优化。下面让我们用数学归纳法证明这个性质。由于右边的按钮矩阵就是左边的灯矩阵，为了方便，我们就只看按钮矩阵。首先，我们假定前2个矩阵 Bn-1 和 Bn-2 满足这个性质，现在来证明 Bn 也满足这个性质。将刚才的矩阵递推关系加上参数 y 并重写。对于 Bn， 我们将式子竖着写成4项，然后将递推关系代入这个式子。代入后的式子包含16项。现在重新排列项目顺序，将 y 和 n 调换，类似优化生成矩阵章节中的调换操作。不难发现，这4项属于 Bn-1 或 Bn-2，并且元素之间的关系满足十字偶校验约束，因此整个式子化为了0。现在我们只需要证明最左边的2个矩阵也满足这个性质即可。第一个矩阵是单位矩阵，显然满足这个性质。第二个矩阵可以表示为左边2个矩阵的叠加。由于单位矩阵左边没有矩阵，
因此相当于叠加了一个零矩阵。由于零矩阵显然满足这个性质，因此第二个矩阵也满足这个性质。因为 Bn 有了这个性质，我们只需要知道 Bn 的第一行，就能通过公式推导出后续的行，求得完整的矩阵 Bn。为了实现 O(n) 的二次方次算法，我们也需要用到类似的方法，尽量不去对整个矩阵进行操作，而是通过第一行来求逆或求解。我们以 n 等于7为例，这里的 B 就是前面提到的按钮矩阵 Bn， 而 Y 就是翻转向量的最后一行，即 Bn 的增广向量。我们的目标是，对于 Bx 等于 Y， 在已知 B 的第一行和 Y 的情况下求 x。如果将 n 在不同情况下的 B 的第一行写在一起，矩阵长这样，即为 B 撇。注意，这里的 B 撇矩阵不是刚才说的当 n 确定时的完整的矩阵 B， 而是 Bn 的第一行拼接起来的结果。另外，这里从 n 等于0开始，一共递推 n 次，最后一个1不包含在矩阵 B 的第一行内。例如 n 等于7时，第一行为1011011，最后一个1省去。改写后的矩阵即为 B 撇撇等于 B 撇加 i。把 y 的第一行写在一起是这样的，即为 y 撇。合并在一起后的 y 撇有以上递推公式。为了不对整个矩阵进行操作，我们需要将矩阵 B 进行分解。这里介绍一个非常重要的矩阵 H， 称为邻接扩散矩阵。对于 H 的每一个元素，如果 x 和 y 得差为一时取1，否则取0。如果将向量 v 乘以该矩阵，等同于将向量 v 的每个元素向左右扩散后叠加。这是因为矩阵的对应行就是向量每个元素左右扩散的结果。不难发现，首行叠加法中的各个矩阵 B 可以用 H 表示为以上公式。这里 B0、B1、B2 分别表示为 H 的不同次数的叠加。将这些 H 的系数用多项式 Cnx 表示，则有和矩阵 B 类似的递推公式。同时，将系数 C 写成矩阵的形式，即为 C。注意，这里的乘以 H 的操作在系数上代表右移而不是左右扩散，因此表达式中只有 x 减1而没有 x 加1。现在，如果我们将多个 H 相乘，也就是 H 的 n 次方，将其首行 H 的 n 次方0拼接起来，看起来像是这样的。我们把这个下三角矩阵记为 K， 又称克雷洛夫矩阵或扩散基矩阵。对于 K 的第 n 行有以上公式。这里后一行是前一行乘以 H， 也就是前一行的左右扩散。因此，对于 K 的每个元素有以上递推公式。现在我们定义多项式 Px， 我们的目标是把 B 拆分成 H 的 n 次方，将矩阵 H 代入多项式 Px， 得到 Ph， 并用其表示矩阵 B。这样，原始求 x 的问题就转化为了 Phx 等于 y。现在我们需要把多项式 Ph 的系数计算出来，这个系数构成的向量我们记为 P。为了简化运算，我们只关心矩阵第一行 B0， 即为 B。根据刚才 K 的定义，我们可以得到 B 等于 Kp。为了求得 P， 我们可以将两边同时乘以 K 的逆矩阵，即为 F， 又称反克雷洛夫矩阵或解耦矩阵。这个矩阵 F 也是下三角矩阵，并且和矩阵 K 看上去差不多，不过并不相同。事实上，这个矩阵 F 也满足类似的性质。使用这两个性质构造的矩阵 K 和 F， 可以证明 S 等于 Kf 为单位矩阵 I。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自己试着证明一下。提示：矩阵 S 等于 Kf 满足十字偶校验约束，也就是满足以上递推公式。
这里说明一下，矩阵 f 的每行对应多项式 f(n)(x)， 也就是上集视频解的数量章节中提到的 OEIS 中的斐波那契多项式。此外，刚才递推得到的矩阵 C 对应的多项式 Cn(x) 等价于解的数量章节中提到的 f(n)(x 加1). 这个证明也不难，可以由 f 和 c 的关系求出 f 和 c 的递推公式，或者由递推公式反推。同时 Bn 矩阵也可以表示为以上形式，这里的 h 加 i 等价于 x 加1。让我们继续求 P。由于 f 和 k 互逆，于是我们有 fb 等于 fkp 等于 P。将向量 b 和矩阵 f 相乘，我们便求出了 P。为了和视频中演示的一致，由于 b 是竖着的，因此写为 P 等于 fb。对于矩阵乘法运算来说，则有 P 等于 b 撇撇 f。这里省去了转置符号，将多项式 Px 写成矩阵的形式，即为 P。有了 P 等于 fb 之后，后续的计算我们都不需要用到完整的 b， 而只需要 b 的第一行即向量 b。这是因为问题已经从 bx 等于 y 转化为了 phx 等于 y， 因此在前面说到的生成矩阵也只需要计算向量 b， 也就是矩阵 b 撇。由于在不同 n 的情况下计算 b 的公式是一样的，我们可以把 n 减1情况下算出的 b 直接用于计算 n 的情况。这样，如果我们是从 n 等于0开始计算的，我们只需要 O(n) 的时间复杂度便可求出 b。同样，计算 k 和 f 也是如此，因为每行之间有递推公式，如果从 n 等于0开始计算，也可以在 O(n) 时间内求出。如果需要直接计算特定 n， 可以用其他方法优化到 O(n) 乘 log(n)， 因为这里的算法不涉及这个优化，因此就不展开了。为了求出 P 等于 fb， 我们需要将向量和矩阵相乘，一般情况下其时间复杂度是 O(n) 的2次方。因为矩阵 f 是有递推规律的，理论上使用 FFT 等算法，可以把乘法优化到 O(n) 乘 log(n)。另一方面，这里在计算 P 的时候，我们将 b 撇撇的对角线去除了，即 P 等于 b 撇撇 f。假如我们保留 b 撇撇的对角线，则有 c 等于 b 撇 f。为了证明这一点，我们假定 b 撇 f 等于 c 撇，得出以上递推公式。由于 c 撇的递推公式和 c 是相同的，因此这里的 c 撇就是 c， 即 c 撇等于 c 等于 b 撇 f。由于 c 等于 b 撇 f， 我们可以推得 p 等于 c 加 f， 因此我们可以计算出 c 和 f 叠加后直接求得 P， 无需使用矩阵乘法。同时，由于 P 等于 c 加 f，P 也可以写成这个递推公式，从而无需 b、c 或 f， 在 O(n) 的时间内由 P 的递推公式直接推得。由于这个证明较长，因此这里就不展示出来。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从 c 和 f 的递推公式自行证明。现在我们已用多种方法求得了 P， 并将原始问题转化为了 phx 等于 y， 可这又有什么用呢？试想一下，如果有一个多项式 Qx 满足 Qxpx 等于1 mod fx， 这里的 fx 就是前面提到的多项式 fnx。那么将式子两边同时乘以 QH， 便有 x 等于 QHy， 这样我们就能立即求出 x。我们把这样的多项式 Qx 称之为 Px 的逆多项式。那么如何求出逆多项式 Qx 呢？我们可以使用扩展欧几里得算法，通过 fx 和 px 来求 Qx。这里我们同时定义一个零多项式 Ox 和单位多项式 Ex， 在对 fx 和 px 操作的同时，对 Ox 和 Ex 做相同的操作。类似矩阵求逆，我们的目标是将 fx 变为零多项式，px 变为单位多项式。
我们使用辗转相减法，将 Px 右移，使其最高四项和 Fx 对齐，然后叠加到 Fx 上，从而消去 Fx 的最高四项。叠加后，如果 Fx 的最高次数仍旧大于等于 Px， 则继续右移 Px 并叠加到 Fx 上。否则，当 Fx 的最高次数小于 Px 时，将 Px 和 Fx 互换，使得 Fx 的最高次数始终大于或等于 Px， 让叠加操作可以继续下去。重复这样的操作，直到 Fx 最终被叠加为0。最后，剩下的 Px 为两个多项式的最大公因子，即为 Gx， 同时剩下的 Ex 为 Px 的逆，也就是 Qx。我们将 Qx 写成矩阵 Q。注意，这里的矩阵 Q 不是前面的完整逆矩阵 Q 撇，而是把多个 Qx 拼接起来的结果。现在我们已求得 Qx， 接着我们可以根据 Qhy 的定义，用这个式子来求 x。这里我们将 y 不断乘以矩阵 H 进行左右扩散，再根据 Qx 的值进行叠加，从而得到 x。另一方面，由于 QH 就是 B 的逆矩阵 Q 撇，并且可以证明 Q 撇也满足十字偶校验约束，因此我们也可以通过 KQ 求出逆矩阵 Q 撇的第一行 Q 撇0，再通过递推公式求得完整的 Q 撇，最后再和 y 相乘求得 x。两种方法求得的 x 是相同的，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自行证明。不过，整个求解的过程中有一个问题，那就是我们假设满足 Qxpx 等于1 mod fx 的多项式 Qx 存在。如果这样的多项式 Qx 不存在，我们又当如何呢？在上集视频解的数量章节中，我们提到了公式 r 撇 n， 这里 GCD 表示最大公因子。不难发现，这里的 GCDFC 就是前面扩展欧几里得算法中的 G。同时，由于 F 等于 C 加 P， 因此 GCDFC 和 GCDFP 是相等的。这里 DEG 表示最高次数 ，R 撇是静默操作数，也就是 n 减 r。R 撇的值决定了解的数量，即2的2撇次方。将 Gx 写成矩阵的形式，即为 G。不难注意到，只有当矩阵 B 为可逆矩阵时 ，Gx 等于1，并且 Gx 的最高次数为2撇等于 n 减2等于0。例如，当 n 等于5时，高斯消元后的 B 的伪逆矩阵 Q 撇和单位矩阵 E 撇是这样的。这里矩阵 B 不可逆，其值为2等于3。现在我们以2乘2为界，将矩阵分为4个部分。一、矩阵 B 左上角 r 乘 r 的子矩阵可逆，并且和 Q 撇左上角 r 乘 r 的子矩阵互为逆矩阵。二、Q 撇右下角和 E 撇左上角为单位矩阵 ，Q 撇右上角和 E 撇下方为零矩阵。三、Q 撇左下角 WR 和 E 撇右上角的静默操作相同，并且其值等于 Q 撇左上角乘以 B 右上角，或者 B 左下角乘以 Q 撇左上角。这些性质可以通过分块矩阵乘法，结合高斯消元法和矩阵 B 的对称性得出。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自行证明。可以发现 Q 撇不满足十字偶校验约束，因而无法通过公式递推求得，并且使用 Q 撇第一行求得的 x 也不是原方程的解。如果我们令 Q 撇第一行为 Qx， 并且和 Px 相乘，由此得到的 Gx 不为1，且最高次数为4。另一方面，如果我们直接使用扩展欧几里得法，通过 Px 和 Fx 进行求解，得到的 Gx 也不为1。将求得的 Qx 和 Px 相乘，得到刚才求得的 Gx， 其最高次数为2。这里我们计算 Qhy，
发现求得的 x 也不是正确的解。两种方法求得的 qx 和 gx 都不相同 ，gx 都不为一，并且 qhy 也都不是正确的解。因此，如果 gx 不为一，则 qx 不满足 qxpx 等于1 mod fx， 或者说满足 qxpx 等于1的 qx 不存在。那么，对于不可逆的矩阵 B， 我们又有什么方法可以求出正确的解呢？在刚才的首行求逆法中，我们有这些公式。现在我们定义多项式 q 撇 x 满足 q 撇 xpx 等于 gx mod fx， 其中 gx 也就是刚才提到的最大公因子 ，q 撇 x 就是刚才求得的 qx。由于原本求得的 x 并不是正确的解，我们将其重命名为 z， 即 z 等于 q 撇 hy。同时，我们定义 q 撇 x 的逆多项式 p 撇 x， 即 q 撇 xp 撇 x 等于1 mod fx。我们不难推出这些式子。为了方便表示，这里将 mod fx 的部分省去了。整理后，我们可以得到这些式子。最终，我们得到了 z 等于 g(hx)。这里如果 gx 等于1，则会有右边这些式子。前面使用的扩展欧几里得法中，我们已求得 q 撇 x 和 gx， 因此接下来只需要使用 gx 和 z 即可求得 x。前者我们有公式 z 等于 q 撇 hy， 我们不断让 y 乘以 h， 然后使用向量乘以矩阵的方法求得 z。现在我们有公式 z 等于 g(hx)， 由于需要求得的是 x， 因此不能再使用这个方法来求解。这次我们需要用反向叠加法来求 x。我们以 n 等于5为例。首先，我们需要使用类似生成矩阵 B 的方法生成 g(h)， 这里即为矩阵 D， 其质与矩阵 B 相同。创建 n 个单位向量，也就是矩阵 D 的第一行。这里和矩阵 B 相同，一共有 n 个向量。使用矩阵 H 将每个矩阵 D 的第一行扩散到后续的行。根据多项式 gx 将每个矩阵 D 的对应行叠加起来，叠加完的行共同构成一个新的矩阵 D。可以发现，这里的步骤和首行叠加法类似，共有 n 个矩阵要生成，时间复杂度是 O(n) 的3次方。不过，聪明的你一定能想到，通过生成矩阵法调换矩阵的行以后，这些矩阵也都满足十字偶校验约束。因此，我们同样只需要生成第一个矩阵，然后递推即可得到矩阵 D， 时间复杂度降为了 O(n) 的2次方。在生成第一个矩阵的过程中，每行乘以矩阵 H 的结果就是刚才的矩阵 K。因此，类似 q 撇0等于 kq， 只需要将 gx 和 k 直接相乘，即可得到第一个矩阵的最后一行，即矩阵 D 的第一行 D。然后，我们就可以使用十字偶校验约束的递推关系，求得之后的行。由于矩阵 D 是由矩阵 H 生成的，因此具有以下这些性质。这里 n 等于5，2等于3， 2撇等于2。后二行 dn 行最左边的 n 减 r 撇负一个元素为0。后二行 dn 行的 dn 减 r 撇个元素为1。后二行任意一行都不能由别的行叠加，即线性无关。前2撇行任意一行都可以由后二行叠加。这些性质都不难证明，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自行证明。
现在我们有 z 等于 g，hx 等于 dx， 我们可以利用 d 的性质进行求解。接下来我们需要将 z 拆解成矩阵 d 的若干行的叠加，从而表示出 x。由于矩阵 d 后3行线性无关，因此我们只考虑把后3行叠加起来，不考虑前2行。这里我们尝试将后3行的若干行叠加到现有的 z 上，使其被消去。让我们观察 z 的第一个元素和 d 的后3行。在 d 的后3行中，第3行的第一个元素为1。由于 z 的第一个元素已经为0，如果我们叠加第3行，则 z 的第一个元素会变为1，因此不能叠加第3行。我们再看 z 的第2个元素，该元素为1，因此我们需要将第4行叠加到 z 上。现在 z 的第2个元素被消去了，同时 x 的第4个元素被标记为1。我们接着看 z 的第3个元素，由于 z 的第3个元素变为了1，我们需要叠加 d 的第5行。这次 z 被彻底消去了，变为了0，并且 x 的第5个元素被标记为1。由此，我们通过依次叠加 d 的后3行，将 z 的元素依次消去，同时将叠加的行标记为1，也就求得了最终的 x。不难发现，这里求得的 x 是一个特解。由于前2撇行可以表示为后2行的线性叠加，因此我们可以在消去 z 之前，先将其和前2撇的任意行叠加，然后再求解。由于前2撇行共有2的2撇次方种，因此求得的解也有2的2撇次方种。另一方面，由于矩阵 D 满足十字偶校验约束，表现出高度的对称性，其中行和列的坐标可以互换，因此我们可以同样只叠加前2行，从右往左进行消去。由于结果是相同的，这里不再赘述。细心的小伙伴会发现，这2个式子具有相同的形式。既然我们可以在第一个式子用反向叠加法求 x， 为什么不能用相同的方法在第2个式子求 x 呢？这是因为矩阵 D 是由 G、H 生成的，具有带状上三角的可回带结构，满足前面说到的4个性质。而 B 等于 P 撇 H，D 破坏了这一结构，不满足这些性质。这里 D 等于 G，H 不可逆，因此 P 撇 H 不为1。不过，当 G 等于1时，这种解法是可行的，尽管这个方法首先需要求出完整的矩阵 B。同时，因为矩阵 B 不是三角结构，还需标记每行首个唯一的元素的位置来选择，因此直接计算 QHY 会更加方便。最终，我们通过欧几里得法和反向叠加法，完成了 bx 等于 y 的求解，实现了点灯游戏 O(n) 的2次方的时间复杂度的算法。以上是 O(n) 的2次方时间复杂度算法的总结。向量和矩阵的乘法、欧几里得算法、逆向校园法，理论上通过卷积、FFT 或牛顿迭代法是有可能优化到 O(n) 乘 log(n) 的。考虑到 UP 主信号与系统、数字信号处理、数值分析等课程较差，暂时就不研究了。有兴趣的小伙伴可自行研究并留言。如果对视频中的内容有疑问，觉得视频内容表述不清，或者发现视频中的任何错误，也请小伙伴们多多留言和指正。谢谢观看。